相传有条路叫黄泉路，过了黄泉路便能看见一河，那河的名字叫忘川河。河上有一桥叫奈何桥，走过奈何桥有一望乡台，台边有个老妇人，名曰孟婆，为经过此桥的还魂人递上一杯孟婆汤，据说可以让喝汤者忘记前身前世。他黑发素衣，宛若仙鹤，他神情落寞，手持一把黑伞，前身的痛与泪在喝下孟婆汤跳下忘川河的那一刻就会灰飞烟灭。可你和我却为何久久不愿喝汤呢？只是一碗汤便忘了你爱的人，这一生你的最爱在下一世却是连一丝痕迹都不曾留下。喝吧，是你先开了口。满脸皱纹的孟婆见此状便把汤递了上来，我空洞的眼睛死死地盯了你片刻，随后抓起碗一饮而尽，心静如镜，心沉如石。桥这边寂寂无声，因为心死，记忆小舟搁浅，沧海一粟，大风大浪已。